他讲宇宙的一切，它有阴性跟阳性的两股能量。就好像阴阳啊，八卦，它不是阴中有阳，阳中有阴，黑中有白，白中有黑，那个就是在讲宇宙的能量。阴中里面有阳，阳中里面有阴，所以你不可以只是单单用阳或者单单用阴。阳性能量是什么？是行动、逻辑、目标、给予。那么阴性的能量是什么？阴性的能量是直觉、接受、滋养跟孕育。无论你是男或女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拥有这两股能量，只是这个阴性跟阳性的能量呢，是你自己本身要去弄清楚。总是觉得问题重复，无法突破困境，我们的潜意识转念核心班将带你发现内在答案，帮助你重塑人生。点击后台了解详情，关注我，点赞及收藏。